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轮胎 Z 啊。那么最近我打算开一期杂谈类的视频，这种视频不仅就是做起来其实没那么麻烦，而且还有很多人看。好的，我们谈的第一个话题就是最近出的比较频繁的3395传感器的鼠标啊。你像雷博 VT9啊，还有达摩沙 M3、科创 M3A1，甚至漫步者它都出了个鼠标叫 G4M Pro， 还有就是黑爵的 AJ199以及蜻蜓的 F1系列。那么造屏我没有买来试试啊，然后这个黑爵我买了还没付尾款，第3批的黑爵，所以说我也不知道这两个手表能不能 DC， 但是其他的我基本上都买了。首先买的第一个就是这个雷博的 VT9， 其实有一个偏见就是能不能 DC 不要看鼠标的品牌啊，你像之前我推过的雷博1680和720M 都可以 DC， 但是这个 VT9 就有点让人失望了，它不能 DC。其实刚到手的时候，我摸了摸这个感觉，然后试了一下这个 DC 和 DBC 的手感，我感觉算是我用过这几个3395鼠标传感器里比较好的这手感，但是它不能 DC， 包括它的驱动甚至都没有调这个 Debounce Time 的选项，也就是说基本上是没什么希望了。包括你可能插线也是这样子，我没有插线。但是估计也差不多这个效果，因为这同样的效果放在达摩沙 M3 上面也是一样，达摩沙 M3 它也不支持 DC。你包括我去改这个驱动，它其实驱动它有这个防抖动时间啊，这个达摩沙的驱动是有防抖动时间的，但是达摩沙 M3 调了之后也不能 DC， 包括我给它插线呢也不能。然后但是这个科创的是可以的，科创的你们现在看到这个画面就是我用科创打出来的画面。总的来说，这6个鼠标差不多应该六款鼠标，只有这个漫步者和科创的可以 DC， 真的很离谱啊！我打算把黑爵的买到手试试，不过我估摸着黑爵的也很有可能不能。我其实挺期待蜻蜓的可以，但蜻蜓的其实也不行，很烦，拿到手它不能 DC。我第一个有声音，但是没有 CPS， 真的很离谱。好，我们来谈一下这个科创 M3， 它这个鼠标它的这个按键，我个人认为从外观上来讲，应该不是很讨大家喜欢这个颜值，但是它可以 DC。哎，对，我最高可以拖到60多 CPS。然后至于它对比一些其他鼠标，你看它的价位是在220块钱左右，对不对？我想一下，这个价位估计是 ConPro 和 ConPro Air 这个价位啊。但是这个科创的鼠标它是小手、中小手玩的啊，ConPro 是中大手玩的。所以说，如果你要是中小手，然后考虑在200到300这个价位搞个 DC 鼠标，然后搞一个性能比较好的又兼顾打 FPS 和 MC 的，你可以试一下这一款，毕竟也有7点5里的退货是吧？我用它总的手感来说，它的按键比较平啊，又平，然后方向是朝斜下一些的。它这个高度，模具高度是比较矮，它相比这个欧翼和卡宴都是比较矮，所以说这个东西它还是仁者见仁，智者见智啊。总的我用起来，我是感觉没有什么大病，这个东西喜欢就好啊。那从硬件上来讲，它肯定是要比欧翼和66爆的硬件是要好一些的，但是66爆的涂层啊非常舒服，66爆我现在买了一个试试了，它那个涂层真的非常的舒服。我会总结一下，它毕竟出来它也不是为了 DC 这个东西，你像哪个鼠标造出来是为了 DC 是的。如果你是打算把它当成主力鼠标啊，你可以试一试，如果你觉得适合你，你就用，反正它7点5里油，这个东西还是那句话，仁者见仁，智者见智。你要是喜欢就用着。这里征求一下意见，我估摸着你们应该没有很听详细这个鼠标啊，有没有人希望让我能单独出一个这个鼠标来讲解一下？有的话可以在弹幕上留下你的想法，好吧？然后如果多的话，我就会出一期视频。好，下一个谈这个漫步者这个鼠标，首先一点，它300块钱，这个价格我估摸着很多人是不会接受的。如果你要玩 DC 选一个鼠标的话，在这2个鼠标选，肯定选科创。我买来就用了它这个鼠标。我也能拖到60多啊，基本上60多是极限，最高可以拖70，尺寸也是中小手可以玩的啊。这款你要是用来打 FPS， 我觉得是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，但是打 MC 啊，你要是想买的话，钱是你的，对不对？我也不说什么。OK， 今天就差不多谈到这里，好吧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